男子鬼鬼祟祟从对向马路走进跳蚤市场内部，不断东张西望，最后消失在画面中。没过多久，市场全面陷入火海，竟消洒出人力布水线，在火场内外持续灌救。 跳蚤市场到处都是易燃物，加速火势燃烧，燃烧面积大约20平方公尺，摊位与两部小货车都被烧毁。大家都讲苦人，愈侪咧安尼，大家足艰苦。陪伴了啦，第一次他是放火去烧医院，第二次是大楼，也是刚关出来。 那就到这里来了。民众发觉是有蹊跷，就连着手侦办的警方也怀疑案情不单纯。进一步透过监视器画面，锁定70岁谢姓男子，设有重嫌。因为6号当晚发生火灾前，嫌疑人先后出现在台中东区跳蚤市场内与对面的空地，随后这两处接连失火。事后辖区侦查队调查，证实他持打火机燃烧市场内杂物。经警方调查。 该嫌在该市场放火前，曾在住家前面纵火烧邻居所囤的物品，所幸邻居及时扑灭，犯嫌见纵火未成，转而至该城市场纵火。涉嫌纵火的70岁谢姓男子有相关前科，这次再犯疑似坦承就是想被抓去关，被以刑法公共危险罪移送，案件一把人为火烧毁市场，损失难以估计。三立新闻陈真台中采访报道。